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仙女，今天给大家录一个神曲，名字叫做《加特林》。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评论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王哥，王哥还是我，这次真不跟你扯，加特林你卖给我，哒哒哒的冒蓝火。你好，我是军火商，请问你想买啥枪？手枪、步枪、冲锋枪，就是没有冒蓝光。加特林多少钱？我想装备一个连，就要那种冒蓝火的，帮我送到运输船。3000、5000和10000都是土制的炮弹，你要买别扯淡，咱俩直接见一面。我想买个打火机，没事我就打个鸡。打个鸡没问题，小兔崽子别扯皮。社会王你在哪里？我想拿钱去找你。穿枪林冒弹雨，我在运输船等你。咱们都是社会人，你说要买加特林，买不买不要评，我这不卖加特林。王哥我想买装备，跟你一样混社会，你那儿都有啥价位？哒哒哒哒，费不贵。你想买个啥武器？有种当面来交易，做个买卖不容易，别再惹我发脾气。社会王哥你别慌，我就单纯买把枪，哒哒哒的冒蓝光，一窝小鸡全遭殃。我说你个小兔崽，你到底是买不买？加特林我不会改，别这么跟我那么拽。王哥王哥王前辈，我想跟你混社会，不嫌苦也不嫌累，咱俩一起组个队。你想做什么职务？我想做一棵大树，看看王哥搁哪儿住，参观你的军火库。王哥王哥你别挂，再说最后一句话，十把手枪子装下，哒哒哒的好害怕。谢谢大家。